纯，太过天真，才会把你的寂寞当作契合的灵魂。也许我自作自受，竟然那么认真，想弄醒你，多幸福。好像还没弄懂，所以在花花世界应该把人心清空，游走于谎言之中构建起来的朦胧，却像是美的不可方物，还有略的风度。当眼神开始放逐，冷漠略显无辜，言不由衷在互相的体无完肤，选择放着全部走不出的迷糊。对不起，是我作茧自缚。